一毕业大宴酒100元吃1个月，今天5块9毛4全款拿下1盒排骨，什么实力不用主包多说了，量有点多，今天先吃一半，应该冷水下锅的。主包太久没做排骨了，忘记了。加葱姜，焯好水捞上来，锅里倒入1碗自来水高汤，下入刚刚的排骨和林园买的裙带菜，加点盐，放2片生姜，盖上盖子煮几分钟，放一点味精和葱花，排骨裙带菜汤就做好了。汤好了，排骨先挑出来，排骨上的肉有点多，给它剪下来。锅里放一点植物油，下入排骨肉煸炒一会儿，提前腌好的半根苦瓜放进去，翻炒翻炒，加半根湖南人必不可少的辣椒，油太小了可以加一点水，怕它太苦了加点味精。苦瓜炒肉就做好了。苦瓜好了，锅里加少许油，下入一点点室友那制的冰糖，快速炒个糖色，糖有点小没关系，能吃就行。关火等几秒钟，再放入之前的排骨，小火翻炒均匀，倒半碗自来水高汤，加盐、老抽、生抽，炖开收汁，煎一板红烧排骨就做好了。今天就简简单单吃个2菜1汤，花费3.57元。